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马卡龙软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奥特曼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吃辣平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果酪棒。